魂，我的头魂天真认真纯真，能加成真成分加分缘分，离离分分之长影长死成，快要牺牲。东西南北大眼神东，做好热身运动，准备跑这活运的马拉松，快步要等慢步要冲，先一脚停后一脚你还要冲。结婚离婚不婚，搞得头昏天真认真纯真，能加成真成分加分缘分，离离分分只长影成死成，快要牺牲。早一点你要梦，晚一点你要疯，近一点你要松，慢一点成功。问你呢？赶紧说，问你说呀！所长，什么情况？那个打架斗殴，然后不配合工作，态度特别恶劣。继续问。韩医生。哟，哟，真是韩医生啊！哎呀呀，你好你好，我老乔啊。这个，你看。我老婆啊，遇到了你才生那么漂亮的女儿。多大了？啊，我今年42。我说你女儿，两岁了，快两岁了。有女儿就好好疼，别像某些人那样，生在福中不知福。小爸怎么还没出来？你自己亲爸不问，你问小爸？叔叔问那么几句话就出来了。妈，我饿了。妈妈到车上给你拿吃的，你在这等着啊。情况大概就是这样。大致情况呢，我已经了解了。主要是你的问题啊。啊？啊，是你的陈述。虽然我和韩医生、韩向东认识，但是这里是派出所，只讲法律，不讲人情。韩医生，喝水。这就是一起简单的治安纠纷。哎，警察同志，这怎么就是一起简单的治安纠纷呢？这明明是他打的我呀！这打你怎么了？下次还打你？不是你打我，你还有理了你？坐下。你说他先打的你？嗯。有证据吗？我有人证。那是他女朋友。女朋友不能算。行，不算。可我这伤在这儿，你们总看得见吧？我这都皮下水肿，说我现在头疼的要命。我要求验伤，这脸打得也不算轻呢。啊，你看他脸，你不也打了他吗？你不吃亏啊？我那是正当防卫。像你们这么打打闹闹，我们每天要处理十起八起了，啊，什么验伤啊、立案啊、请律师啊，这都是浪费钱。哎，看后面，退一步风平浪静，忍一时海阔天空。说得多好，签了调解协议。立马就会走人。
我看你这个打扮谈吐，在单位也算是个领导吧。我，广告部主任。你看，这要是进了派出所关两个月，单位一打听，打架，多难听的。那你以后在单位怎么混呢？你的下属怎么看你？你的上级怎么看你？你孩子怎么看你？你老婆怎么看你？雨晴所长，我明白你的意思了。我接受条件，这就对了嘛。小迪，给他办手续，过来签字吧。那签完字就能走吧？走不了啊，得有担保人再给你签字才行。担保人？茉莉，吃一个吧。不要。不用了，谢谢。江先来。上来领人。进来吧。在这签个字，把人领走。签字，回家。好了，韩医生，你可以走了。江天来，所长同志，一个人不能领俩呀。哎。你这什么情况？我外面也有人。签呢？麻烦你也得叫我。那也得麻烦你说呀。韩总，韩总，你给我站住！怎么着？想继续打？往后赔。这刚出来，你们又想进去是吗？江天来，我就想提醒你一句啊，别跟这小子在一块儿，迟早被他卖了。你管好你自己就行了。你这人最会干的就是两头骗，以前是骗我和你妈，现在是茉莉。我骗你？我跟你说，我这么做都是为了茉莉好。你骗我！你说过，只要我不同意，你就不会跟那个杜阿姨在一起。你撒谎！我恨你！茉莉，爸爸跟你说都。茉莉。之所以跟茉莉那么说，是因为展鹏。其实我本来就打算带着小雨就这么过一辈子的，真的没有想到你会出现在我的生活里。我已经很努力了，想跟你组成一个家庭。说实话，我觉得跟你组成一个家庭，不仅仅是为了你跟我，也是为了茉莉和小雨。对对对，你说的没错，正是因为考虑到茉莉，所以我才跟他那么说的。范敏秋，你应该知道我对你是真心的。我知道你对我是真心的，我也知道你夹在我和茉莉之间有多难。说真心话，我看着你那么难，我心里更难受。我不明白为什么我就是想单纯的和你在一起，会有那么多的人不同意。秋，我们什么都不要说了，先彼此都冷静一下吧。我带小雨先回去。Thank you.
巴也不疼，小巴没使劲儿。你们打架是因为我吗？那我不生气了。你也别和我爸打架了。刘展鹏，叫你那都吱一声啊！没聋，说，什么事儿？跟我说说今儿出去玩的怎么样啊？是不是跟敏秋吵架了？别问了，说呀，告诉我怎么回事。说什么说呀？那敏秋都说了，冷静冷静，明白吗？冷静，我估计他一冷静，我就彻底进冷宫了。冷静，冷静什么呀？你们俩现在应该是热火朝天的时候，冷什么劲呢？你，别墨迹了，你赶紧跟我说到底怎么回事。一二三，说。吃点东西吧，一天什么也没吃。你要没什么胃口，我再给你做点别的。我身上衣服换了吧，都脏了。我去给你拿药箱，上着点打药。别装了。什么？我说让你别装了。你明明心里也窝着火，干嘛假装没事儿啊？你非要跟我回来，不就是想骂我吗？妈呀！我人也打了，还是左眼进了。你骂我？你骂呀！我就是一个四六不靠、爱管闲事、打架斗殴的臭流氓。韩向东，你还真不是你说的那样。你找刘展鹏打架，其实是想挨打。你想用你身上的疼，忘记你心里的疼。你是爱多管闲事儿，可那是你由衷的想关心别人。你也爱逞强斗狠，可你并没有因为这样去真正伤害到任何人。你还爱成天到晚耍个架子，摆张臭脸，巴不得让全世界的人都以为你就是个让人讨厌的人。可其实你就是希望因此得到一点点的安全感。可能从我来你们家，我们就没有像现在这样心平气和地聊过天，因为每次当我要开口，就让我闭嘴。说我是你花钱请来的保姆，让我赶紧干完活领钱走人。我那时候真的很讨厌你，不想忍你。可是为了这份工作，为了这份钱，我忍了。到后来，我越来越觉得，我眼前那个韩向东，根本就不是最真实的你。你为了让我多挣一点钱，
其实你自己英语很好，你却让我帮你翻译一本你根本就用不着的英语书。你为了让我能够在这个社会上找到自我价值，帮我报名学习营养学，你还为了让茉莉能够有一个完整的家，逼我去给自己治病，你还三番四次的找刘展鹏打架。我知道你不想让茉莉成为一个像你一样有童年阴影的人，不管你这么做是为了可怜我，还是为了心疼茉莉，我真的从心里谢谢你。你是一个好人。其实琼老师跟我聊过一些你小时候的故事，我知道你是一个渴望温暖、渴望亲情、渴望被人关心的人。在你心里，楚老师是你最亲的人，是你的一片天。虽然他现在已经走了，但是你的天并没有他。只要你自己心里愿意接受，会有很多人想关心你。你依然是茉莉那个可爱的小爸。我这就去找江天蓝，啊，我好好问问他，他是诚心的想让你不好过，想让我不好过的话，别费那么劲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当他的面，我咔嚓，我上吊。哎，停，别闹了，乖，来来来来，冷静，你先坐。大胆的，你这回必须听我的啊！你绝对不能找他去闹，你要找他闹容易，但你要闹完了，他们家不一定谁找我闹了，那我可受不了。你个完蛋玩意儿，你怕他们干什么呀？不是说我怕，我是担心敏秋怕。啊，人家好面的跟我谈个恋爱是吧？哎呦，左一出右一出，左一出右一出，你说换你，你乐意吗？你要是不希望我跟敏秋彻底完菜，你就给我消停点。好吧，我就消停了。但是，敏秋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这不是正想折呢吗？你这弄弄一来闹，我弄得我满头酱子。哎呦，你一向不是挺聪明的吗？现在怎么又满头酱子了？啊！我跟你说吧，那些个话你怎么就能跟茉莉说呢？你就不怕敏秋有一天知道了，你该怎么办？我也是迫不得已啊！我要不这么说，茉莉就不理我，你让我怎么办？冤家，一个个全都是冤家。行了，现在什么都别想了，明儿赶紧去给敏秋道个歉，把人给我哄好了，其他的全都白扯。哎，估计没那么容易。是啊，什么事容易啊？什么都不容易，让我操心。大兰子，你答应的绝对不去找江天蓝。自己捅的娄子自己去收拾，这回你就是求我，我也不会去的。闪开，我要睡觉了。我困之，我睡之，我走之。哎，主任早。早。刘主任早。啊，早。刘主任早。啊，早。哎，刘主任，你怎么不进去呢？不管呢。敏秋，给你带的早点。谢谢，我吃过了。那午饭能一块吃吗？中午我有事儿。晚饭。晚上我要回我爸妈那儿。那宵夜。
是得靠我。师姐，你们看什么呢？阿姨，哎，有什么话您就直说吧。那我就不跟你绕弯子了。那个，你跟我们家展房闹别扭了？不是闹别扭，是我想冷静一下，想一想我们俩之间到底是不是合适。都要不合适了，还不是闹别扭啊？阿姨明白，你现在年轻人谈恋爱呀，什么拌个嘴、吵个架的很正常，千万的不能往心里去。不是有句俗话说得好吗？床头吵架床尾和。这回吵架生气都是我们家展鹏不对，不，以往的也都是他不对。我都很严肃的批评过他了，今儿我回去我接着继续的教训他。敏秋啊。你要是还不能消气的话，那我就替展鹏给你道个歉。阿姨，千万别，这个我可不敢当。我就是觉得吧，你看，展鹏当着茉莉的面说那样的话，面对我又是另外一番言辞。我觉得这样真的不太好。对。他有什么不对的，你直接跟我说。你继续。从一开始认识展鹏，我就知道他是离了婚的。我呢，也想试着去接受茉莉，也可以和江天来好好相处。可是阿姨，现在这个局面是我所始料不及的。说一句不该说的话，我觉得展鹏和江天兰之间，因为有孩子，有很多事情是扯不清的，所以也许让他们俩和好更合适。不可能，绝不可能！哎，对不起，我一提到这事儿吧，我有点失态了啊。但是，请你一定要相信阿姨，最适合我们家刘展鹏的人就是你。李秋啊，就是我上次来的时候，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我跟你说过，我们家展鹏对你的那个心思跟对其他人是完全不一样的，这个我当妈的一眼就能看出来。我今儿还是这句话，我们家刘展鹏心里他只有你。明秋，我知道你委屈。展鹏离我婚，这个反正背景有点复杂，确实啊，对你呢有点不公平。我看着你难受吧，我这心里也不舒坦。当年我跟展鹏他爸谈恋爱的时候，也挺复杂，相当的困难。他们家是1000个1万个的不答应、不同意。展鹏他奶奶就是为了让我和他爸分开，居然带他爸就跑了，你知道，搬家了，我找不着了。我这着急呀，我满世界的找啊！他们家那七大姑八大姨的，天天的给他介绍对象，你知道，最要命的。居然呢，他们到我的那工厂给我造谣，说是我死缠着他爸不放，我是工会干部啊，我这脸往哪儿搁？你知道我们那个年月，这人的脸皮他简直比自己的命还重要，就是因为这个，我差点跳了河。可到了怎么样？到了展鹏他爸还是把我给娶了。
说我们俩谈恋爱的时候那么困难，支撑我的精神力量是什么？就是展鹏他爸爸的一句话：“非我不娶。”我们俩咬着牙就把婚结了，我直接就搬回去住上了。我不管，我告诉你，我孝敬公婆，家里活我全干，洗衣服、做饭、倒垃圾，什么脏活累活都干。我就这么拼命，我就这么努力，我就不信了。米秋，我告诉你啊，人心它都是肉长的，人心是会变的。我就这么努力，我做了这么多，我那老婆婆终于有一天就是接受了我。尤其啊，是我在生了展鹏之后，哎呦，那个奶奶喜欢的哟，高兴的哟，大孙子哟，眼看这日子越来越好了。可是展鹏他爸跟他奶奶真的是没有福气，走了。他们没有看见展鹏长大，没有看到展鹏结婚，没有看到展鹏娶媳妇儿。最重要的是没有看见你。敏秋啊，阿姨，对不起啊，阿姨啊，跟你说了这么多，你明白我意思吗？我就是想告诉你，孩子，日子是两个人过的。只要你爱的那个男人他在乎你，他心里有你，他爱你，也就是说只有我们家刘展鹏他爱你，其他都不重要。我这个今天这个话说有点多哈，有点突兀了，反正已经都说了，我就再多说两句。我不保守，真的。要不是因为我们家刘展鹏，就阿姨这形象、这气质、这条件，我早就把我自己给嫁了。可是我没有，因为我们家展鹏还没有着落，因为我儿子还没有一个好的着落，你说我就这么剃了秃了把我自己给嫁了，是不是太自私了？不能够啊！可是我看见了你，敏秋。看见你的时候，我知道我们家刘展鹏的机会来了。真的，不仅仅是我们家刘展鹏看上了你、爱你、喜欢你，就是我，啊，朱兰芝，我一眼就相中了你，就是我的儿媳妇儿，好儿媳妇儿。你明白我的心意吧？所以我今天我就是厚着脸皮，我就是到这儿来，我就是到这儿来求你，别跟我们家刘展鹏分手，啊！就是有天大的困难，遇见天大的事情，有你妈我在，我全能解决了，相信我。敏秋，
行，还是不行吗？阿姨，展鹏有您这样的妈，真好。找我啊，明秋。展鹏，我找你是想跟你说，我想通了。我也想通了。我知道啊，这段时间你跟我在一块受苦了。其实恋爱不应该这样，两个人应该很开心才对。因为我的问题，反正让你受了那么多委屈，我真的挺爱你，所以我不希望看到你不开心。没事，你做什么决定我都能接受。说吧，没事啊。我叫你来是想告诉你，今天晚上我去我父母那儿，然后明天晚上咱俩一起吃个饭吧。吃饭啊，吃饭好啊，散伙饭呗，该吃。笑什么？你别这么笑，你笑的我心里没底。我说我想通了，是想说，我决定从现在开始不受任何人和事的影响。啊，你是这么想通的呀？嗨，哎，我想哪儿去了？这幸福来得太突然了，你。行了。啊。明秋，你放心，茉莉那块我一定给你一个满意的交代。
好，那我就再相信你一次。这一次，我确实是感到力不从心，可能我有一点没有信心吧。希望你能够体谅我。我体谅，我体谅。而且我明白这都是我的问题，我回去一定从源头抓起，好好总结一下啊，看这个问题到底是出在哪块。行了，然后批评与自我批评到此结束，我先走了。哎，敏秋，这么着，我跟你一起去。去哪儿啊？我觉得是时候你带我见一下你的父母了。你准备好了吗？说心里话，没准备好。我想让他们放心，让他们知道我对你是认真的。这丑媳妇儿迟早得见公婆是吧？横竖都是那么一刀，是骡子是马拉出来溜溜，死马当活马医。我们行了，说什么呢？那也是，都跟大牲口干上了。说正经的，你爸妈吃辣的吗？回事啊？怎么看见奶奶也不叫呢？奶奶可是专门来接你回家的哦。我自己能回家。哟，看把你能干的！哎，那就是我想你了。哎，茉莉，茉莉。哼，走，回家了。吃过饭回房间去做作业了。您怎么来了？我想我大孙女了，我就来了。我来了，孩子说你晚上回来晚，我怕他饿着，我就做了饭，一不留神这饭就做多了，你就跟着沾光吃吧。坐。您找我有事儿啊？啊，有事儿。我就不跟你绕弯子了。我知道，反正你是挺恨我的，你觉得我就是个恶婆婆，你觉得你跟展鹏离婚是因为我，反正等等等等的吧，我就不一一细说了。恨我无所谓，我不在乎，我都土埋半截的人了，要恨你就恨吧。但是我儿子不一样。我儿子还有后半辈子要过呢，我儿子还得找个好媳妇儿，踏踏实实的过好日子。我认为杜敏秋就是个好媳妇儿。我知道你心里不痛快，可是你跟我们家展鹏他已经离婚了，而且离婚这事儿是你提出来，你坚持要离的。你说你现在又反对展鹏跟敏秋交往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什么时候反对他们俩在一起啊？你没反对吗？哎，你没反对吗？你还有你们家那些人，一次两次三次的找我们家展鹏的麻烦，这不算反对是吗？那茉莉横在他们俩中间，死都不松口，这也不算反对是吗？你别说这些都不是因为你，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跟他们说你跟我们展鹏永远不可能了，你跟他们说你不在乎展鹏跟谁好，你都无所谓了，他们绝不会揪着这事儿不放的。说到底，还是护着你儿子呗。我当然得护着我儿子，必须的，我是他妈，我不护着他，谁护着他呀？哎，就像你为了茉莉跟我们家展鹏闹得脸红脖子粗，道理是一样的。
管你今天认为我是求你也好，你认为我不讲理也罢，反正我就想要你一句话，以后别找我们家展鹏麻烦了。能不能劝劝茉莉啊？别跟他爸较劲。你不是也不希望茉莉跟他爸伤了和气？是是是，咱俩呢确实有点不对付哈。但是我并不认为你是一个恶毒的人。喂，茉莉啊。小爸。你快来救救我妈！出事儿了呀！茉莉，你别着急，你告诉小爸，你妈怎么了？Thank you.